人亲上楼来。我见他心欢喜，他见我生怒气，我有气当作母亲呀，急忙与他去，谁呀离？官人请来见礼，官人请坐。你不是我不是早就说了吗？官人，你倒是自然可知礼否？真不知礼。既然知礼，我叫你一声官人，你应该唤我一声娘子；我叫你一声相公，你应该唤一声小姐。倘若你有了功名，我称呼你老爷，你应该回亲一声夫人。夫妻之间，你道理都没有，真正岂有此理呀！现在子女道理间，非得我欲配也难言。有道有理必知，来，从前一理。好一个有理必知，从前一理。娘子，你留此钞票相亲，请我上女何事？官人，你在世忙做些什么？读书。官人，读书难道要连夜用功吗？你可知书尽原谅吃过呀？他倒比起古人来了。你可知司马人无人当不归？你无用自古与冤娘，你可知就有千载在明呀，就在
既然地方也不必说了，终究叫我上来何事？官人，我听飘香来说，说你终日出门，不知为了何事？唉，个人是有个人啊事，我有你娘子必心啊事。官人啊，你总算不在心中事，官人的心事我了知。啥能知我心中事？只比碰到那些啊事。我兰真一不爱来，二不吃，我是自小读过生言诗，要猜官人的心中事，要做碰到老些事啊！你去快口就上理财吧。官人啊，见你总在门子，莫不是理想专攻扎鬼子。用长青的无茶水，无酒三顾扎鬼子。莫不是离家三九思乡起，一在醉话三二字。男儿应有四方子，不许挂虑家乡事。莫不是因我年家的门庭地，难陪你一郎并不知。你年家一朝天子要定不安我好比不能高攀你啥不是？莫不是衙门家丁背在你，官人不还应生子。你年家相府门第家贵重，无用小生操心事。莫不是因我兰州的长年少，害你官人少面子。你三里红纱到雁门，城里城外都得知。莫不是因我兰州的容颜处，难配一郎一才子。夫妻无来容颜貌，不妨你娘子的容貌啥心事？这不是来，那不是我兰城难猜他心中是官人，我猜是猜不着了。
为妻倒有一笔，还不让我心中之事将我逼着无来。官人啊，
书的子干娘冤家不在分金王，我埋入在鬼马心头上。他有言妇女心慌张，另有心事不肯讲。官人啊，你欺人不把真情说，还有才人苦商量。他知道不知钱当是南京，百姓长来奔，这本事下面